我是来向您道歉的，对不起。我可是大半辈子都没听说过人跟我说对不起。我听到的呀，都是跟我说说我对不起他们。其实，我特希望啊，别人跟我说句对不起，然后呢，我说句没关系。可是他没人跟我说这对不起，我那就没关系，放肚子里都长毛了，还没说出去。今天我过来是想要问您一个问题。你说，丽娜是您的女儿吗？丽娜是您的女儿，她才对您有法定抚养义务。如果她不是您的女儿的话，她就没有这个义务。那你们之前所有的指控的话，她都无条件可以。您怎么又装啊？法律规定，子女对父母有赡养扶助的义务，子女不能因为是否父母对他履行过抚养教育义务，而作为自己赡养抚养老人的前提，啊，这不是一个等价交换，所以说丽娜她很难胜诉，除非丽娜她能够证明：一，厉伟正跟她之间没有血缘关系；二，厉伟正曾经对她犯有严重的罪行。一般的父母的错误，对孩子造成的伤害，都不是不赡养老人的合法的理由，除非是非常严重的罪行，比如说他强暴过丽娜。你的意思是说让丽娜诬陷李伟正？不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觉得丽娜平时待人都是那么友善，为什么对自己父亲会这样呢？这电视剧看多了吧？我是说，你是应该问一问他。你为什么不自己去问？你问合适啊？你们俩的关系众人皆知。我跟丽娜什么关系？众人皆知的关系啊。她是你的秘书，对吧？从她开始实习就跟你在一起了。我是说工作在一起了。刚才我警告你，如果你敢在背后胡说八道，让我听到了，我不会让你听到的。我说的不会让你听到的意思是说，我不会胡说八道，所以不会让你听到的。喂，你等一下，我马上过来。怎么了？什么事儿啊？你去哪儿啊？哎，我跟你解释一下啊，我不会胡说八道，你不会听到我在你背后胡说八道你的事情。何塞老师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在自言自语？没有，电梯里有人。谁？罗宾老师。罗宾老师，你看见了吗？说呀。你说罗宾老师在里面，他就在里面；你说罗宾老师他不在里面，他一定不在里面。他就是在里边。他在里面。到底怎么回事？我是想要说服他撤诉的。以后你做什么之前，能不能先告诉我一声？
别把火发在黛西身上，您自己不是也没搞定吗？家属，我是，签字。人是可以抢救回来的，但是能不能完全康复不能确定。什么意思？签字就是继续抢救，但有可能会成为植物人，不签的话就是放弃。好嘞。不管谁问你当时怎么回事，你就说你跟厉北辰搁那闲聊呢。你没说过任何过激的话刺激过他，你也不知道他心脏不好高血压，你也别承认你威胁过他，要把他坐过牢的事全都兜了出来，还有好多丽娜不知道的事要告诉丽娜。你听见没有啊？我跟你说，你千万别承认，要不然丽娜可以起诉你，让你赔付丽北正的医药费。丽娜姐不会的。你怎么知道不会啊？她当然不会啊。不要说当然，我给医院打过官司，很多老人被家属遗弃在医院，不闻不问的就去世了，反过头来家属反倒告医院，说医院没有尽力抢救，这种事多了去了。喂。已经抢救过来了。没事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对不起。好了，别自责了。最近这段时间，我情绪也比较急躁，你不要太放在心上。轻点。啊，没事了啊。是这样啊，这个亲子关系诉讼当中啊，一方当事人拒绝鉴定，那就直接会导致法院会推定另一方他的主张是成立的法律后果。啊，换句话说，就是说你现在提出来说咱要做亲子鉴定啊，你认为厉北正他不是你生身父亲，他是在冒充你父亲，要求你来赡养他，啊，你提出了这个鉴定了，如果说厉北正他不同意，他不愿意做这个鉴定，那么好，法院就会推定你的主张是成立的。何三啊，你等会儿，我把话说完了。现在看起来啊，这厉北正他非常非常有可能他不是你的父亲，他之所以找到你呢，他就是为了报复你，他就是因为他自己心里边不平衡。孩子啊，你吃饭了吗？我没吃，我听说这事儿我马上就过来了。那你先去吃点饭。我先把话说完了啊，如果说厉北正他就不是你父亲，那你就不存在对他有什么赡养的义务，对不对？谁听说突然间蹦出来一人啊，说丽娜我是你爸爸啊，你妈在你小的时候把你给藏起来，我不知道你的存在，现在我找着你了，你甭管我养没养你，我现在就要求你来赡养我，没有这种事儿。何三，对不对？你能不能先让丽娜消化一下啊？那我去吃点东西啊，有什么问题啊你问我问罗宾都行啊，别怕啊，有我们在呢啊。那我走了。你要不要先回去休息一下？我在这儿。这个亲子鉴定做吗？我不做。那你就要对他尽法定的赡养义务，无论是否他抚养过你、伤害过你，这些年我跟着你，也学了不少东西。
每次有人让你做什么事情的时候，你都会问为什么。所以我刚才一直也在问我自己，我为什么要做这件事情。然后呢？我母亲已经不在了，在这个世界上，她是我唯一的亲人。如果真的鉴定出来，我跟她根本没有血缘关系，我要怎么面对？她要怎么面对？在这个世界上，唯一的亲人。最后一丝幻想都不存在了。所以我决定养他，只要他能醒过来，不管他是不是我血缘上的父亲，我都要养他，就像他希望的那样。我们要像这个世界上所有正常的家庭、正常的妇女一样，我会经常去看她，听她跟我絮叨她和我母亲的过往。我们还是家人。手机是在他身上发现了他唯一的个人物品。